我回放最主要的目的是让新进来的观众看一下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你但凡是个正常人都是能看得出来的。我都无所谓，后面的他还给他 GGY 就不用管了。又一个，对吧？还得打下一把。他没带多兰盾。背叛，就是在伤口上撒盐掩护人。还好我没交闪，交闪就坏了。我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。吃完三个前排兵就溜。当心炸药桶！远离杀戮，我要把我得不到的东西统统烧成渣。去将是赐给他们的奖励。更多火药，把残忍。这套打得舒服，每一下都有药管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炸到又一个，周一波还想抢桶，抢不到就进。嘿，你说话，死人们讲述着我的故事，我很少忘记事情，更不会忘记仇恨。清算就要来临了，这不谈了，应该不会来。他来我能一个二。仁慈，我和我的船一起沉没了。真的把兵线。啊！车没了，我操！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嘛。更多火药！先救一下。收工了就别上了呀。被割开。这功能你在后面堵他位置就好了，这逼瞎子，然后哥们也要捐，往上走，往上走。
有你是我的福气。我的仇恨将沾满鲜血。中找到了我的憎恨。当心炸药桶！这把刷快点吧，我这把想出木刃贪欲九头蛇。用他们的手指击他们。先把这个渡神吃了，吃完也要抓野怪去。我只有两粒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Shut down. 更多火药。就需要那个。死亡的潮汐预示我的归来。那可未必，他死了。他没了。好舒服了。守护剑魔来了。言语毫无意义，才有分裂。这是魔。妖姬来了。我虽然失去了船，也失去了灵魂。摸我，上！好起来，哎，这不舒服了，这不舒服了，到的是一把匕首。吉沃特，更多火药。再见。不要相信比尔吉沃特的水位，烧吧。这就是实力，这就是 power。把他们吊在杀手马头上。
别冲峡谷了，冲锋没人看，到时候再看吧。好手多了，我要夺回属于我。有热度咱们就打，没热度就不打。离杀戮了。爽到极点，我从盐分和海水中重生。就我这水平还能冲峡谷，这你别管，咱们现在是讨论打不打的问题，而不是打不打得了的问题。打不打得了有打不打得了的玩法。缓慢的死啊，那有点要起飞了。烧吧，救不了你，太远。好手多了。又一个。补铁。补满码头。防御塔渡层即将脱落。这个我也管不了。打不了峡谷就打广告了，那你咋办吧？这不是还行，清算就要来临了。烧吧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11号凌晨维护。875买贪欲了。算了，小兵场别慌，没办法，最后一下扛不住了。A 都给我 A 死了，血量太少。前虎牙界面很舒服，现在全部是广告，很多平台都这样的。你现在去任何一个直播平台都是这样。以前公司都是砸钱欢迎别人来看，肯定不会搞得这么恶心了。现在所有平台直播平台都已经确定下来了，要盈利的，他就不会再去考虑太多那种观众用户的感受，因为他要赚钱。我要和他们消遣一下时间。以前平台多，你这平台敢恶心我，我立马换个平台看，对吧？你对主播也是一样的，你给的钱少，我就换一个平台。你现在不行了，你换平台没有地方播的。早就无可再痛了。烧了。好歹你洗个澡吧。我的仇恨将沾满鲜血。少了一个桶子。不要以为我不在你们就能安逸。
火中找到了我的憎恨。死亡把我吐了出来。没有啊，我刚想要回头去打剑魔了。硬吃伤害，头铁是我的归来。吸点血。Double kill. You have slain the enemy. 小炮可能会来上，走，我先走一下。言语毫无意义。血肉才有分量。我节奏不快点，我节奏再快也只能在边路杀个人，推线，拆个塔。你再快再着急，容易被抓死。主要我现在是有经济，我认为我这个经济不用太着急去做事情，一步一步来，我一会肯定能行。要是我经济太差了，我就会冒险。经济并不是特别差，就没必要，慢慢来就行。当心炸药桶！烧！一次转身得到七把匕首，死亡轰炸。我不敢回头。又一个，好，我住的人头还好。我怕我回头的话，那个坦然的 Q 距离够 Q 得到我，他隐身他可以比我先手，所以我不敢回头。不回头距离太远，我也 Q 不了他。我再追他立马进草。谢谢林山送的灯笼还有孔明灯哦，谢谢谢华爷送的咸鱼，谢谢林山送的超级孔明灯，谢谢。憎恨，我要买什么？这个和神话，这个买青。这波带上路可能拆不了他，情况不对直接跑吧，不要往前面走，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人。更多火药，大海和人们背叛了我，当心炸药桶。我要一路砍回比尔吉沃特。他打，他那威胁大一点。大龙有没有救？大龙太勉强了，去小龙吧。我们打完大龙只能回家，太残血，小龙就掉了。这是火龙啊，大龙放在那里一会拿也行。打完小龙我们肯定没状态，一定要回家，那小龙就一定掉。我没有训刃，打大龙很慢的。如果我三件套训刃的话可以打，我没有买训刃，我总之撞得很慢。打得特别慢，背叛就像在伤口上撒盐一样刺人，烧吧。更多火药，
暂时远离杀戮了。把他们吊在杀手码头上。看到塔人就行。我要夺回属于我的遗迹。上路先清不先？当心炸药桶！又一个，接十六级。当然直接跳跑。OK， 大龙的试一下，他们上两个是废的。没血刃打的是真慢。没血刃打的好慢，说实话。去将是赐给他们的奖励。烧吧！我想挑战一下我的软肋。敢来抓我，我把他们都杀了。我像个小丑，不愿意交闪。交闪我真能全杀。问题不大，过了两路。这里来个520吗？来个520米三电视。有想要半牌子的话，点这个三电视半个牌子就可以了。有想开守护的话，就点那个。来 ，motherfucker。就要来临了，别烧，烧你就死。啊，我也死了，我也扛不住了。最应该先杀小炮的。妖姬跳过来，我等小炮跳过来，我先把小炮秒了。这个妖姬伤害不够杀我，我把技能全部交给妖姬，我技能 CD 好之前，这个小炮就能把我 A 死。饮血钱不够，这个装甲伤害更高级。被龙魂很舒服，这波看我出来表演一波伤害。
木刃传染出木刃主要是看他属性，不看他被动，主要是看属性。穿甲属性加一速减 C， 他的这个斩杀东西其实没有太大作用，伤害高的话一同也就触发不了他这个被动。没事，让一会让队友先开就，我站后面的，我这波站太前面去 A 塔去了。被割开的喉咙早就无可再痛了。Shut down。好死。我操，扫地僧，牛逼！我的仇恨。我一身好装备，毫无用武之地。哎，快让我打波伤害吧，我急死了。火龙魂加不了太多攻击力，就两条。两条火龙加点攻击力，火龙魂是不加攻击力，那就加了6%。我操！一身之毒，给我打了一波小伤害还行。好消息，我伤害打出来了。